获得迷你剧集的视力男配角奖，男配角奖，薛士林，做工的人，恭喜。没有想会得奖哎，怎么会这样？我刚刚听到我名字，我后面都没听到了。他讲了我、啊，你那个阿全的性格慢慢冒出来了，开始又变回到做工的人里面阿全的性格。很谢谢评审，然后真的也很谢谢每一位观众。我觉得其实很幸运，就对啊，大家可能就是有几位，我有认出几位好朋友，我们之前都会访问过，而且可能会觉得会在重复，但是对，就是我从一开始到现在，我都是这样觉得，所以。以后也不会变，对。我相信拍这部戏才是真的辛苦，听说一直在哭，有没有刚才在台上没有讲的感言，再帮我们在今天这个地方好好的讲一下。我要谢谢我的经纪人小兰姐，希望她就是因为我得奖的关系，今年可以顺利的怀孕，我希望把这个好运可以给她。哇，这互相把这喜气互相的分享一下，对对对对对，需要。谢家人，你知道刚刚你的背后的家人多可爱，因为你在台上你可能没看到，他们全部举着你的牌牌，然后在后面一直摇旗呐喊。对，谢谢家人把我生下来。对。那你在演小不点的时候，你会觉得拍戏是一件很魔幻但是很辛苦的事情？哦，第一次跟那个魔术师对戏的时候，对，我说我不想演戏了，因为他太恐怖了。你不想演戏了那时候？对，因为魔术师太恐怖了。你是魔术师本人太恐怖吗？对，但是实境拍戏之后，对他反而很温柔。凯勋哥啊，好，所以你喜欢拍戏吗？这一部戏拍完之后，你还会想继续拍下去吗？会，如果缘分，那我就拍下去。我希望辉哥可以得奖。哦，真的吗？哇，是因为你怕被他杀掉吗？他已经把我杀掉了。在茶会的时候，他就跟我说。你最好不要得奖哦，你知道吗？我十二岁得完奖，一路衰下去哦。哇！所以吓到他想得奖都不敢说了。你真的有点害怕是不是？对，有点。有点，没关系啦，我们还年轻，我们先得个新人，慢慢来。然后这样子就是你也不会被杀掉。好，还可以快乐长大，继续演戏。还可以活久一点。对。李明顺。非常感谢，谢谢金钟奖，谢谢所有的评审再一次给我的肯定跟鼓励。徐彦玲，客家电影院《光的孩子》，于剧场养成，跨界影视，仍展现其表演爆发力。